那么我们现在谈一下这个美国，最近好像美国在支持台湾的力道就是非常明显的，特别是前不久这个波顿，这个来台湾，波顿好像跟朱立伦主席见面了，对，第一天，对啊，我其实觉得有蛮点奇怪，国民党不是要让侯友宜当候选人吗？这个时候如果把这个侯市长推出来见面的话，好像更完美一样。这个朱主席见波顿是不是他个人还有一些想法？这个另外一个，对对，这个波顿在台湾的各种发言，说台湾的存在就是刺激中国等等的，这个明宪兄，您有什么看法吗？因为毕竟朱立伦主席是现在是主席了，所以他以国民党的一个 chairman 来接见波顿，我觉得这是理所当然的，并不是说朱立伦还有其他想法，他想角逐总统大选留了一笔，然后凸显说他在外交两岸上的一个地位，我不认为是这样子。很多人都这么想，当然有人会这么想，可是他朱立伦也正式宣布了说国民党五月一定会提名，而且这名单没有他。他也讲得那么清楚了，如果最后提名是他的话，他不是政治信用破产吗？所以我觉得这个选项朱立伦代表国民党参选年底总统，这个选项可以排除了啦，我觉得可以降到比较低了。那过去侯友宜在新北市长任内，其实跟 AIT 的互动也很好， AIT 包括那个台北处长也都有跟他见面，这个都其实蛮交流蛮密切。你即使even包括我自己 AIT 也常常跟我互动啊，我也是代表也有去参加 IBLP 的访问学人啊，都有。所以我觉得台美关系是对台湾维护主权很重要的一环，这是不会改变的。所以我觉得刚刚我觉得林议员有提到说国民两党之间是怎么样，就是说差异是什么，我们是希望创造说两岸之间希望有一个对话的基础，那至于说这个基础是怎么样，我觉得要找寻新的一个对话基础。那我觉得两党都在找寻新的一个对话基础，那总统大选攸关，大民众也很关心说台湾的国家安全是怎么样，那就变成民众一个信赖的一个过程，一个选择嘛。当然我们内部有部分是统派的没有错，那民党内部也有独派的，可是你在大选的过程中只要是大党，他的两岸政策一定是往中趋近的，那你要如何让人家信赖说你的交流对话不会牺牲台湾的国防安全，我们还是要持续加强国防安全啊。你不论是侯友宜不论朱立伦还是都有相关的论述啊，就是说不是两岸交流我们就不采购军购了，也没有啦。所以你包括我最近看到包括一些财经的媒体来报道说挪威的主权基金是有投资台湾的军工产业哦，当然不要报股票啦，就是说投资了两党，因为挪威的主权基金它是比较注重永续环保 ESG 认证的，可是它居然投资台湾的军工产业，那是说未来全球的主要的国际的趋势在于军工产业的部分，因为毕竟你乌俄战争之外，那相关大家对于军工产业的投资，它也是过去当然是军工大家认为是比较邪恶产业的部分，可是你对未来的主要的全球的一个趋势，是不是说它也是经济的一环？所以我觉得相关的未来总统候选人对这一块也都要论述了，因为这也是涉及到国防安全的部分。包括侯友也提到说，我们的国防安全跟美国是一个盟友关系，这是不会改变的。那么林佑兄，您觉得怎么样？美国对这个台湾的支持？另外一个，如果说总统大选期间中，我想国民党一定会说出一句什么"票投民进党，青年上战场"之类的语言啊。这点，我觉得其实是有一定的效果呀。对，就是去年的这九合一选举，当时这个口号，其实我觉得还是对一些年轻人和他父母有一定影响啊。那这个问题你怎么化解？其实就是说，这个当然就是极端的论述了哈。我想大家在最近的国际的情势的压力之下，其实我觉得也慢慢收拢了。就是大家也看到，就是中国他其实知道他面临这种压力的时候，他其实做了很多调整。其实他本来可能要去跟布林肯要去访中了哈。那其实后来法国总统也访中，虽然很多说法让这个大家觉得不是那么满意，但是其实看得出中国有在朝这个方向做努力。我想两岸交流其实也是一样，就是说现在民进党是执政党，我们在两岸交流上做的努力，有时候是没有被重视的。就像现在疫情结束之后，航点恢复，其实是已经慢慢恢复到这个疫情前。如果两岸交流是做不到的，或者说民进党是没办法处理的话，那现在的情况是什么？就是我们大家也注意到，就是
过去两年疫情期间的封锁，然后台商的这个工作，然后甚至是两岸商贸的很多活动都暂停了。结果你看，我们一边境一开放，基层啊，云林、中南部的这些大量到中国去交流，当然我想它的目的很复杂，或许有商贸的，有政治性，可是这些都代表的是民进党其实对于处理两岸关系是有信心的，我们是有办法去管理去这些事情，那也持续的在这当中找到未来两岸建立对话的一个基础。我想就算国民党执政他也必须这样做了，只是说大家好像就预设了一个东西，就像大家讲说，哎，我们重视年轻选票，我们常常谈到一个情形，就是大家预设国民党不能支持，因为他有一些这样子的 DNA， 那好像民进党不会处理两岸问题也被预设成一个DNA， 就是啊，民进党就是不会处理两岸问题的。我觉得大家稍微要去破解这样的迷思，就是蔡英文执政八年了，以前人家会说啊，马总统会卖台，他执政八年，可是他没有卖，没有真的卖掉。那讲蔡英文不会处理两岸问题，八年过去了，两岸真正的冲突到什么程度，是台湾没办法接受的，或者是说对台湾有造成很重大伤害的。其实目前坦白说，我认为不至于。但因为我们跟美国的关系或者是国际局势的变化，让有一些摩擦陆陆续续有出现，尤其大家还要记得，就是中国对我们的农渔产品一直进行了这样的惩罚，那我觉得当然这个是有伤害的，可是这当中也让台湾人去了解我们过去跟中国的关系有一些不是那么健康，它不是真正建立在一个很和市场机制或者说一般性的这种原则公平原则下的这种贸易的情况，回到正轨的时候，我觉得两边才会用一个比较务实的心态去处理，而不是每次什么东西都在做政治化。那其实如果我们走到这个阶段的话，我认为两岸的走向其实是好的，其实是好的。所以也就是说，大家应该要抛掉那个迷思，就是民进党不会处理两岸问题，这个迷思可以放弃掉。更何况是赖英德总统在前阵子的谈话里面，我认为他释出了很多善意，这个善意的程度甚至到了有一些这个比较独派的这个支持者会认为，啊，你怎么放得这么快啊？但是兄弟之邦，对，这当然是一个说法了，但总之是一个说法了，但我觉得这很重要的一个点也在于说，好，如果大家都认为，因为国防安全这件事情，民进党已经在做了很多了，国民党当然有这个说法，可是还没有具体的做。那民进党是做了，我现在在跟你谈，我手上有筹码了，我来跟你谈政治论述的时候，我认为那个基础是比较明确的。那国民党谈的时候，现在他们的挑战也来了，侯友宜这样讲，问题是侯友宜没有谈具体的东西。郭董讲的八万机器人，侯友宜谈了什么？他其实就是 follow 主旋律，可是我们要看的不是主旋律，主旋律大家都希望更安全啊，大家都希望不缺电啊，可是你要怎么做，目前都没有谈到。那当然我想波顿没有见侯友也很正常，因为他还没被提名了哈，如果他见了侯友是不是也要去波顿也要去见这个跟郭台铭见一下面，那个状况就会变得很混乱，所以揭露出对就会变得是很混乱的情况。我想但是其实我们很期待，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民进党的新北市党团的这个质询准备要登场了哈。对即便要登场，我们最在乎的是什么？当时陈时学议员问了他这个台美关系的一些文件，一法三公报这些文件，问他认不认识。那除此之外，我们对美关系之外，其他还有很多很重要的台旅法。对啊，那你的看法是什么？因为过去就看来，就是说我们在新北市政的经验是，他其实虽然了哈，刚刚明贤兄有提到说，对 AIT 有一些互动，可是实际上他在国际的交流上的经验，或者说他对国政的这个部分，他们想乏善可陈，所以我们很想知道，因为如果他今天要放弃新北市市民的托付，百万选票的托付，他要去做，他说啊，我可以承担更多，但是我们希望他是有能力去承担更多。我们赖主席已经展现出来，他有能力，他做了副总统，他前面有行政院长，各式各样的经验，然后到美国去做访问等等的，其实都是很充分的哈。像这是叫国民党的比较，我们看不出来他怎么去说服人民。我觉得连他在市政的层级都没办法说服我们议员的时候，当我们也会很明确的去检视他说，那你在这些议题上真的是你讲的那个样子的态度吗？因为他常常会说啊，我们最喜欢讲，他都是好好，我们好好专心市政，可是现在他就没有嘛。所以这些冲突点就是说，他嘴巴讲的，跟他实际上做的，跟他能做的，
跟他想做的差异是很大的。那所以说这个，我觉得国民党的这些潜在的不管是谁了哈，总统候选人在处理国际关系上的这种能量，我想再来会接受到很严格的检验，因为蔡英文已经证明自己了，啊，赖清德也证明自己了，可是国民党好像还没有那个机会去证明说我的总统候选人也是有这样能力。各位朋友，我们的 YouTube 欢迎大家订阅，赶快拿起手机搜寻《三国演义》，一二三的三，国家的国，演员的演，议论的议，还在等什么？赶快拿起手机订下去。